南摩第三世多杰羌佛说，释法折言14。或生于福，而福是其福，乃处福妄逆之故也。身强以福察其康，病者之流，皆知康安之乐也。有些人生在福中不知福，尽管各方面条件都很好，但仍觉得这里不称心，那里不如意，牢骚满腹，自卑不已。这样的人主要是处在幸福里头，而忘掉了逆境的缘故，在幸福的时候忘了曾经经历的困难。就正如身强力壮的人往往不知道生了病后的痛苦一样，不注意保护自己的健康，不珍惜自己强壮的身体，一旦生了病时病卧床榻，动不能动，吃不想吃，这时候他才知道健康的快乐和幸福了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留言及分享我们的频道哦。